迎收看娱乐有意思，我是吃瓜看戏不嫌累的陈子，我是不正经娱乐小哥金小豪。好的，今天有好康的要来送给各位粉丝朋友了，切记切记，如果你想要看免费的电影的话，这支影片请你一定要看完。选我！没有错，今天我们来介绍的电影呢叫做《叱咤风云》，先来看看预告片。叱咤风云的 Lions 球队每况愈下 ，Lions 夺冠的压力落在李易飞的肩上。丽丽，你听好了，今天我要让 Wolves 笑不出来。你强迫自己已经到了极限，你必须退休。如果我让一个职业赛车模拟器高手经过车王李易飞的训练，你不觉得这样很有话题吗？朱杰克，你学得很快，但我可是没有要输给你哦。赞助商愿意跟我们继续签约，唯一的条件是李易飞跟杜杰克必须要是搭档。请你搞清楚，这是真正的赛车，不是电玩游戏。我可以为你做任何事情，就是拜托不要再比赛了。他们需要你，我也需要你。我不懂，到底为什么要赛车呢？每个人赛车的理由都不一样，就像每个弯道都是一道难题。你的不败记录就到今天为止了。好，来吧。好的，看到这个精彩吗？我都想开了，好不好？是不是？你都已经开过了啊？哎，也是，是不是享受这种乘风的快感怎么样？哎，我真的以为赛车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呢。其实一点都不简单，不简单，没有错。因为想说车子就很简单，撸来撸去就这样子啊。但是你还要超车啊！哎，除了超车之外，我总以为不就是一样的车，一样的速度吗？但我怎么还会有人赢我呢？你懂这个意思吗？各位，就是我想要看这支影片，请看一下小豪出任务，谢谢，谢谢啦。对，没有错，因为这部片呢，其实这是周董的梦想已久的一部电影，而且说是亚洲版的这个《玩命关头》，没有错，因为它就是里面有非常多的赛车场景，而且有非常多的赛车片段，而女主角呢，其实就是找来的天王嫂昆凌。哎，他们两夫妻是不是跟车都很有关系啊？因为两夫妻都很爱车啊，都爱飙车啊。周杰伦最早头文字 D， 没错，对不对？现在换成太太接棒了，变成是叱咤风云。而且周董为了这一部这种梦寐以求的电影，其实他花了好多钱。钱对他来讲应该不是问题吧？哦，我觉得有周董真好，对不对？对，周董，请问你还缺好朋友吗？我觉得我们一起加入吧，我们一起当你的好朋友，帮我们拉进朋友圈好吗？拉进，加一加一，谢谢。好，没有错，因为周董其实为了《叱咤风云》这部片，其实总共经费是耗资了3亿台币以上，而且还找来他的好朋友刘畊宏担任出品人。更重要的是，各位观众朋友。她的女主角是昆凌，她的太太，所以在这一次的这个首映会上呢，就可以看到首次昆凌跟周董夫妻两个共同合体。哎，他们两个要合体很难呢。没有错，对啊，所以大家就吃瓜群众就是赶快敲完啊，快合体合体。结果有什么火花吗？那一天合体？就是两个人对看眼之后，就会发现有很多的粉红泡泡。真的哦。虽然没有太多的近距离的亲密接触，但是这粉红泡泡实在就爆冒不完。那我。
因为真的很难得看到周董出来了。对啊，我看到网友留言啊，有人说周董可以不要再喝真奶了吗？怎么样？不能释放压力，是不是？真奶好喝是，对，请找我赞助哈，请找我冠名，谢谢。好，所以这部片呢，我们刚刚讲到说，因为花了3亿元，是的。那当然故事呢，其实就是要围绕着赛车啦。那故事是简单还是不简单啊？故事其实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蛮简单的。哎呦，其实简单来说，它其实有点那种套路剧情，就是说呢，一个素人的少年，因为喜欢的一个女生，这个女生呢是赛车队的成员，他就为了要追这个女生，他就冒名了身份加入了这个赛车队，他又冒用说自己是什么赛车手啊，blah blah blah之类的。但殊不知呢，他一进到车队之后，就被前任的这个赛车车王给识破。哎呦，看破手脚就对了。对，就是说，哎，你这个山寨货，你根本就不懂得开车。But 殊不知，这个少年他竟然是个小天才，就是他的那个开关一被开启了之后呢，他一被训练了之后，他就真的快要比冠军还要更强大了。但殊不知，这过程当中，因为有一些挫折，让他要离开这个车队。但是他又舍不得女主角，所以他又回来了。最后他就拿下了冠军了。简单来说是这样。感觉剧情算是蛮 OK 的，蛮容易让人家看懂的。对，剧情其实是平顺的，但是最让观众敲碗的其实是里面的各种赛车场景，因为他的这个赛车是为了要就是让大家有这种临场感。所以他其实拍的，包括他的音效啊，然后整个视觉上面，都让人家觉得我自己好像就坐在赛道旁边。那包括周董其实自己也有客串了3场的这个赛车戏嘛。那请问看这部电影呢？除了要看车之外，看速度之外，看女主角之外，其他的还有什么演员可以说给大家听吗？包括有范逸臣，还有新生代的这个男星，也不能说新生代啦。之前我有看过他参加对 Canon， 然后还有这个 U18的这个棒球锦标赛的曹佑宁。那曹佑宁在这里面也担任是男主角之一。哎呦，蛮期待的因为他之前上一部国片有没有？去年成绩很好是什么可不可以什么爱我之类的那部片，对，没有错。所以呢，就是很多的粉丝朋友，如果你是从小听周杰伦的歌长大的人，或者是说一直以来都很喜欢周董的这个粉丝朋友，其实都蛮期待这部作品。哎呦，千万不要错过哦！你千万不要错过。刚看到小豪这个快要抽筋的动作没有？没有错，我们今天要来发布一下终极任务了。任务到底是什么呢？就是请大家仔细的来算一算，刚刚小豪的这个举动有多少次呢？请你在这个我们的中天新闻的 Facebook 留言上面回答他有几次，另外还要 tag 你的好朋友，并且截下他其中一张这样的图，帅气的脸蛋，举起这样的帅气的脸蛋，好不好？截图加上 tag 好友，加上这个留言，我们就会抽出5个粉丝朋友、观众朋友，而且每一个名额其实都有2张票，让你跟你的好朋友们一起去看电影。来跟大家补充一下，举牌的包含这一次所以你看一看影片从头到尾我总共举了几次，好吗？对，千万一定要算清楚，好不好？看不清楚没关系，倒过去再看，然后看不清楚再倒回去看，看不清楚再倒回去看，好不好？多看几次，帮我们增加流量也是蛮好的啦。看够了，看够了，是吧？好的，看够了，赶快记得还要去电影院里面看电影哦。娱乐有意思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